老板，你在修理什么？修理东西。手电筒啊。手电筒。手抬起来。我在修理手电筒。哦，老板修理那个多少钱？服务要的钱。不用钱吗？不用钱。哦，谢谢老板。啊，你有认真修理吗？有我看一下。有。哦，哪里坏掉？就里面坏掉。老板，啊，你那个眼镜怎么那么大？因为就那么大。拿起来看不清楚吗？看不清楚。啊，你要戴眼镜才看得清楚吗？对。哦。